嗨，今天要来开箱了，要开什么呢？要来开这个香丹尼尔的手灯，它外面长这样，然后上面写香丹尼尔，然后它的 logo DK， 然后这边写01，不知道什么意思，可能是我第2支、第3支的意思，大家小心。好，那我要开箱咯。因为我先把那个就是幸运棒放旁边，等下可以比较。锵锵，锵锵，把手灯拿起来，它就是长这样。它里面好像还有一个东西，还有一个一个手链吊饰。我每次都搞不清楚它应该要叫什么，没关系。然后里面就这样，它的盒子。在外面这边就是江丹尼尔，还有就是符印，这可能看不到，就是有一个江丹尼尔在这边。好，那我们要开手灯咯。然后它这边。我是不是要关起来会比较清楚？对，关起来会比较清楚一点，因为它会闪光。还有一个这样子，然后里面一个康丹尼尔，然后这边也是江丹尼尔，然后这个按钮处的地方也是那个 DK 的这个 logo， 然后下面长这样。那我就等我一下，我好像动到我的荧幕，那我就把它打开装电池。好，我先介绍这电池就一样，就一般手灯会出现的，就是你可以把它绑在这里，然后把它挂着，比较不会掉这样。然后它这个设计是一个是整个圆的，有没有很像它的后脑勺？大家去看后脑勺就跟这个一样圆的。好，那我先装电池上去，这个就不会出错了吧？我真的太常出错了，我就一直没有开灯嘞。它的这个就是电池装下去，好，很期待。装好了，是这样，白光，完全没有预警的，就是我开灯我就直接开了，这样。我是不是要关灯会比较好？我去关灯给大家看好了。它要就是关灯的时候给大家看，就会变成这样，一个 DK 一个 logo， 然后这边有个江丹尼尔，再对照给大家看，等我讲，有一个江丹尼尔，然后这样。然后因为它只有白光，所以就是可以按给大家看，这是第1个灯，第2个灯是会闪的，然后第3个灯是比较快的，然后第4个就是关起来，我再去开灯。好，那就是开灯回来了，那就开到这边啊。对，还有一个。就是因为这个就是它只有白光而已，然后它这个里面呢就可以拆开，我小心一点，对，它可以拆开，然后这个 D 可以拿起来，然后在这里可以装那个颜色的纸，就是它的丹尼尔周边里面有出现那个颜色纸，然后装上去之后，小心哦，我把它小心放。如果你装了那个纸，然后把它盖起来，然后再按开的话，就有不同的颜色出来，这样就是没有限制的那个，就是我们平常可能6个灯5个灯这样，它就是白光，然后你可以放纸进去，就会不一样的光出来。然后那比较大小的话，我刚才有拿那个幸运棒在这里，
就是它比幸运棒小一点，它比想象中的小很多，就蛮好，很方便携带。其实可以拿那个啦，One on One的手灯拿下来比，但因为就是我放在上面，我真的懒得拿，所以那今天就开箱开到这里咯。大家这样，好，就这样哦，拜拜。然后记得可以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，叫Muco TV，MUCO TV，就是搜寻 YouTube 就可以搜寻得到咯。好，就这样，拜拜。